我老公跟我一起去买一包炒饭，我吃一半，他吃一半那个饭呢。那他吃了不到5分呢，就去泻了10多次。然后我说要不要看医生？他讲不要 ，OK， 我去拿石螺多4片，我先泡水给你喝啊。喝下去不到5分钟好掉。那天去楼下喝酒，回来他讲他肚子不能够消化，吃东西不香我再拿多4片那个石螺多给你吃了等一下5分钟，他就好了，比较好了。真的，他的这个石螺多真的帮他很多。我问我朋友咯，上次还来这边打麻将，他们吃一条那个酸鱼跟粤菜，吃到不到5分钟，整个人清掉去那边呕吐所以我又怕他在我这边死了，怕他的要死。我说我拿4片那个石螺多给你，找水给你喝可以吗？他说好了，我就搅那个水一杯了，他是喝2口，又喝2口，喝到第3口完了5分钟他好，然后就谢谢Margaret。哇，Margaret，为什么你这样有信心？每次都4包你就知道一定是好的。我看你们的那个竞争，人家去化疗，每次要吃4包去化疗，不掉吗？不够力，2包不够力一定要4包的，4包很好的。哇，OK。那天我那个住旁的也是吗？他一直咳嗽，我说我给你4包石螺多，你吃看他吃的会比较少咳。哇。